把这个拿掉，然后把这个面下，把这个拿掉，把这个拿掉，拿掉，对，再拆后面的模特呀。嗯，然后下，这个螺丝，等一下啊，这个螺丝，这个螺丝下掉。嗯嗯好，然后这个螺丝就要把它下掉，这两个螺丝下掉，下到调试的回去吧。这是拿掉。 这螺丝拧这么紧。